夏天到了，咱们带娃呢有3怕：怕空调冻脚，怕蚊子叮咬，怕袜子里出红印儿。尤其是刚出生的一个小宝宝，一天呢要换10几次纸尿裤，这个小腿露在外面呀，很容易着凉了。那大一点的宝宝呀，我们每天都要带着去户外活动。普通的袜子呢，要么闷汗招蚊子，要么弹力差勒腿。小宝宝不舒服呀，但是他不会表达呀。所以所有的宝妈听好了啊，夏天一定要给宝宝多准备几条这样的长筒袜。买长筒袜呢，你不用对比，听我的，就买贝泰斯家的，因为真的是很省心。它这一双袜子呀，既能在空调房里面当保暖袜，又能在户外呀当防蚊盥，所有的烦恼呀，一双就给你搞定了。长筒的一个设计，直接能够护到宝宝的膝盖，好穿呢不怕叮。全网眼镂空的一个设计，自然又透气。新疆长绒棉加上超细的一个纱线，摸起来呀就像棉花糖一样的软糯，宝宝蹭爬跑跳都不会磨皮肤。立体袜跟怎么甩都甩不掉。五股缝头的一个设计，连脚趾缝呢都是平整的，弹力绵软安软的一个配比，胖脚丫子呢也能轻松的穿脱，再也不用怕大腿勒出米其林圈了呀。A 类标准，造型呢可爱大方，宝妈们一定要多备几条啊。小玉姐推荐，宝宝呀可以放心穿。